6，弹手指以后没有加往前走两步，没有加4拍，直接开右脚做间奏2，右2左2 5 6拍拍，左2右2 5 6拍拍，3 2 3 4 5 6右边4 2 3 4 5 6 7 8，往前3拍，走2步，点出右脚，1 2举右手，3 4左手叉腰，这就是结束动作。好，今天呢，浑身四季就分解到这边，没有办法全部都示范出来，因为时间有限，影片片段不够。感谢大家喜欢，谢谢。